我们来看看这个挖掘机啊，打开开关，好，打开遥控器的开关，好，打开，好，对上信号啊，声音可以关闭，前进，后退，大臂上，大臂下啊，伸小臂，收小臂，左旋转，右旋转啊，收挖斗，松挖斗啊，收挖斗，前进，后退。我们今天来测试一下这个遥控自卸车啊，打开开关，好，显示1号，咱们按下1号，好，电源启动，好，通电了啊，好，咱们声音可以关闭，前进，后退啊，转弯，卸斗。